帮你切葱要猫爪。你也知道我手长得跟脚差不多。哎，你真的会切耶！我还会洋葱切丁呢。那我对你老公很危险耶。这洋葱有点老。要不要先跟301号病房联络一下？对，万一他手指当场被他自己切断的话，就直接救护车，直接就烹饪了。听小姨子的话，以后不要再横剖洋葱。你这就不会切好。不然你给我两根好不好？我们开两根干嘛？大王叫我来西山，我把人间转一转。姐夫，你让我担心是因为你很喜欢装坚强。装坚强是谁啊？吴奇啊，你不觉得很爱装坚强吗？哦，装坚强。对，你以为装坚强是一个人啊？是，我以前有的。是，居然你很爱装坚强。我对他这个人一般，我觉得真的不是很熟。喝了这个姜茶之后，我整个身体都暖起来了。喝了这个姜茶以后，这个牛排都好吃了。真的是没有姜茶我活不下去。来，谢。祝你们将来一片美好，谢谢，白头偕老，一定会的啊！不要没事吵架的说要离婚，好不好？所以我吃不下牛排的时候，喝口这姜茶是可以的。哦，别着急，快喝口姜茶压压惊。等一下，我先喝口姜茶再吃啊。怎么样？太正宗的北京葱爆羊肉了，这。